个梦埋在泥土中，深信它不同。长长的铁轨是这个城市成长的印记，铁轨的这一头是山，一个怀景、怀乡、怀味的地方。那一头是海，是诗和远方。山海相连，这座火车拖来的城市，而今成了国际陆港之城。它像山一样坚韧，像海一般包容。微微雪峰山下，漫漫远水之滨，不只有江海余波，诗意风骨，屈子涉江行吟，浮生二友藏书。沈从文先生留下美丽与愁人，围炉煮茶，抚琴而歌，明月何曾是两乡。芙蓉楼下，千古传唱，一片冰心在玉壶。前阳古城今犹在，印子屋里寻归处。窄窄的石巷通往一座古老的商城，西南走向世界的第一站。方圆之间，红油滴落的历史，是关于富饶与繁华的记忆。一代红商在这里留下了财富的种子。
新铺的麻石路通往高庙遗址。这里发现的古老图腾，穿越历史的云烟，仿佛在诉说中华文明的起源。碳化了的稻谷粒，距今已有7400年，这是中国南方农耕文明的遗存，也是另一粒种子的前世今生。岁月的长河映照人间美好，生命的种子一代一代传承。高庙遗址的对面，就是世界杂交水稻的发源地。现在，更多的人来到这里，感受种子的力量。同学们，今天我们来到杂交水稻的发源地安江农校，跟着袁隆平爷爷。老师，我想做一粒种子。我想做一只高飞的雄鹰。山那边是海，我想去看看。杂交水稻之父袁隆平曾在这里辛勤耕耘37年。我一直有两个梦，第一个梦是佛教成两梦，第二个梦是杂交水稻覆盖全球梦。也正是在这里，他有了自己的发现和发明。人就像种子，要做一粒好种子，让梦想在广袤的大地上生长。时光流转，大河奔涌，梦想与现实总是在滚滚向前的历史车轮中交相辉映。五溪大地，种子从未停止生长。一面是向下扎根，拥抱大地；一面是向上生长，绽放繁花。中央红军通道转兵，播下革命的种子；抗战胜利只将受降，播下和平的种子。只要站上这片土地，就能感受到种子的力量。这里是中国怀抱。